楼下。我好想穿一个棉袄上来跳舞，让你们感觉一下那种失落。给大家跳个舞啊！我想的，我刚刚没有彩排，不然我就穿个棉袄上来了，让你们感觉一下夏天跟冬天的差别。好，给大家跳个舞哈，然后大家喜欢主播的可以点点直播时通知。